就是我觉得是时候你脱掉你这些厚厚的外套凉快一下了。脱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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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脱掉。我想说，我的身世已经够惨了，大家不应该以此来嘲笑我。没有人嘲笑你，我只是怕你太热了。我从小就被我那个重男轻女的父母逼迫我辍学，我小小年纪出来自己打工。我想过上让人羡慕的生活，这有错吗？没有错。我想做成高学历，想要公司收留我，让我做一个高级的白领。我想靠自己的双手努力挣钱，我有错吗？没错，但是你要有原则。你可不可以学学我？我只骗自己。所以你俩真是一对，一个骗自己，一个骗别人。以我这么优秀的条件，我就想找一个高富帅作为男朋友，我有错吗？你还是这身好看。我有什么错？真的多好看啊！这一身，好好看啊！哇哦！我一直在卖啤酒，他是个啤酒，靠我自己的劳动力挣钱。我的家庭这么对我，但是血浓于水，我还是无止境的去用我挣的钱去填家庭这个无底洞。就这样，出去好好工作，